各位读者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张彩杰。我即将出一本关于在传统市场采购猪肉以及料理的食谱工具书。身为传统市场猪肉部的三代接班人，希望大家可以借由这本书，能够更认识传统市场的人情以及温度。另外，这本书也很适合料理新手来阅读，因为里面会提到很多猪肉的采购诀窍以及料理秘诀，以及40道猪肉料理食谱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